大家好，后续来了，小鱼很健康，这就是上次卡在管子里的那只小胖子。别看他被挤成这样，其实对他的生命没有任何威胁。你看这吃的好着呢。其实这种问题经常发生，三天两天在我这儿啊，下边你看这个视频就能明白了。你看我每次换水的时候，他们追着我的管子咬，我都特别小心翼翼地避开他们，他们都咬管子，一不小心就吸进去一条，我把它捞出来，它进到管子里边就会紧张害怕，然后它就会胀气，看吧，它在管子里边越打气越挤压它，它就越害怕，越害怕就越鼓气，这样就出不来了，就出现了开头那一幕，然后我脸都吹肿了。它只有放在水里，马上就回去了。